继续要告诉您，屏东县新元乡代会主席张和明四天前到中国厦门参加海峡两岸论坛的开幕仪式，没有想到他才刚刚踏上厦门码头，立刻就被中国公安人员带走，目前扣押在泉州看守所。同行的其他乡代觉得疑惑又惶恐，而法务部刚才发布了新闻稿证实，根据福建公安厅的通报，张和明的确涉案被捕，但是罪名因为涉及个人隐私，法务部不愿意透露。拿起儿子的照片，他是新元乡代表会主席张和明的父亲，今年已经80岁。自从张和明11号在中国厦门被扣押，这个家就只剩他和孙子两个人，让他感到很无助。我这当然是喜欢乐啊，啊乐是，过去看是因为看，人一旦敢到下手，迄个咩，走唔走啊？对不对？啊，像阮这个也未惊未走啊，未死家时。要再拜托人，对不对？儿子为什么回不了台湾？张贝贝不识字，也不知道要找谁查明。而当时跟张和明同行到厦门的乡代表同样不清楚，明明是参加全国乡镇代表会联谊会，并且被中国邀请到厦门参加海峡两岸论坛开幕仪式，怎么会一踏上厦门码头，中国公安就带走他们的主席？啊，我落船以后要出关的时阵，就到广播啊东渡码头的时阵啊，到东渡的码头的时阵，就往的。伊到遐就叫阮做生意边啊，啊，所以我就讲叫你去房间啊，啊，详细情形阮就无了解啊。等头啊，要我头一点钟，爱讲伊暂时无多出啊。由于行前已经办好签证，也协调中国对口单位接待，张和明被捕引起乡代会恐慌，质疑中国是设局抓人。不过，两岸目前签有共同打击犯罪协议，法务部15号傍晚也证实，已经接获了福建省公安厅的通报。张和明是涉案被捕，但因为罪名涉及个人隐私，法务部不愿透露，将会依两岸的协议协助家属做后续处理。记者王介村、蔡明孝，屏东报道。